3月12号，西湖龙井茶正式开采。不过，从15号开始的阴雨天气一直持续到20号左右，连续的降雨会给西湖龙井茶带来哪些影响？茶农和茶叶的企业又如何应对呢？杭州梅家坞村是西湖龙井茶1级产区，虽然下着小雨，这里仍然有采茶工在冒雨采摘鲜叶，不过整体采摘量不是很大。5点半就出来了，现在2斤多吧。据茶农介绍，长成的鲜叶如果不及时采摘，就会变老，不符合西湖龙井茶炒制标准。但是雨天采摘会造成鲜叶含水量增加。这几天，大部分茶农都通过空调等设备来摊量。就是我大的空调，3匹空调在这样吹，在保持在28度左右的温度，这样在吹。那么到第2天呢，它身上自带的水分呢，全部都挥发掉了。在这个茶叶企业车间，负责人介绍。这几天，他们收上来的西湖龙井茶鲜叶每天都在增加。鲜叶它本来是好原料，唯一现在影响它的就是含水量。如果含水量高的话，我们就要让它摊量，让含水量达到70%左右，我们再进行加工。据了解，现在西湖龙井茶还处于采摘初期，整体产量占总产量的10%不到。专家建议，茶农在使用空调等设备进行摊量时，要注意温度控制。刚刚开始用空调的时候，你温度不能太高，风可以大一点，把这个表面色的话吹干。那么表面色没有以后呢，温度可以适当提高一点。但一般情况下呢，这个空调的温度也不要超过30度。